民进党台南市党部主委潘新传今天上午出门的时候，在自家经营的护理之家大门前遭到两名陌生的男子持棍棒殴打。潘新传虽然没有明显伤势，但是司机头部受伤送医。案发之后，两名凶嫌已向警方投案，其中一人是有帮派背景，警方正深入调查两个人的犯案动机。护理之家门口的电动栅栏整个变形，旁边自小客车的挡风玻璃也被砸出好大的裂缝。这起意外发生在13号上午9点多，民进党台南市党部主委潘新传与司机正要搭车外出时，突然遭到两名陌生男子持棍棒殴打。潘新传没有明显伤势，但是司机的头部遭打伤，送医治疗。两个年轻人过来了，莫名其妙。就是跟我一直在搭车，要跟我跑。由于案发地点就在潘新传自家经营的永春护理之家门口，事涉敏感。警方获报后调查发现，两名涉案男子驾车到现场后，一人持球棒砸损一辆汽车，另一名男子与现场员工扭打，而且两人作案后就逃离现场。目前本分局已查获该两名歹徒到案，积极厘清犯案动机。对于遭到暴力相向，潘新传低调表示并不认识两名凶嫌，而涉案的两名凶嫌在上午10点多已经向警方投案，其中一人有帮派背景，警方正深入调查厘清凶嫌的犯案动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